已经开到最大了。这个天气实在是太热了，把这个狗子热得到处找水喝。哦，停了，彻底的放不出来了，将就着喝吧。突然发现一只麻雀撞到玻璃上，这直接撞死了吗？这还是一只小麻雀啊，飞得这么急，一点气息都没有了呢。老远的听它撞，咚的一声，缓不过来了呢，身上还是热的，爪子也不动了。那个麻雀飞得太急了，彻底的凉了。这几个家伙飞到水沟这边来玩了，这边凉快一点。来看一下哦，越大越调皮。现在都不让我碰它们。你们的小伙伴呢？咋还是2只了？来，我看一下，是不是飞丢了一只？别怕，别怕，来，给你捏捏。你不是最喜欢我给你捏脑袋了吗？对，才1天没捏你就不习惯了。别跑，别跑，这不挺舒服的吗？飞到这下面去了，还有一只可能在下面玉米地里面。哎，外面的范围太大了，现在拿它们一点办法都没有。太阳快落山了，总算是看到它们3只都出来了。这些叶子上面有很多虫子，它们喜欢藏在里面找东西吃。哎，这个很乖，站在树枝上可以摸得到它。这种植物上面都是刺。在里面不好跟它们互动，手上扎满了。从救下它们到现在已经差不多1个月的时间，它们从刚出壳到现在已经能独立生存了。天黑了，它们还知道往回飞。天快黑了，这一只掉队了，这应该是最小的一只，方向感还比较差，慢慢的它们都可以自己独立了。去找你的小伙伴吧。天黑了，它们还知道自己回家，再给它们喂一点。这2只也过来了。排队过来吃东西。来，给你也吃一点。好了，都吃饱了。这个飞到我手上来吃。跑了。